奶爸余文乐在微博晒出帅气照片称终于有时间理发。照片中余文乐头戴墨镜晒出刚剪完的发型，帅气有型，炫酷十足。看来晒娃狂魔余文乐终于舍得离开小宝宝一会儿了。粉丝看到后纷纷表示奶爸真的好帅啊，剪完头发还是很帅，不剪不影响帅气，没事的没事的，是不是离开小宝宝一会儿都很舍不得，快点回去啦。日前初为人父的余文乐在个人社交平台上晒出了一张怀抱儿子的合影，并深情配文：能见你一面多远都值得，满满的父爱溢出屏幕。照片中余文乐半裸上身怀抱着儿子，满是纹身的花臂很瞩目，儿子的头依靠在爸爸的胸膛，对老爸十分依赖。余文乐轻轻地吻上儿子的头顶，尽显父爱。5月10日，余文乐太太王淑云生下儿子 Cody。余文乐曾第一时间公布好消息，随后余文乐便加入了晒娃狂魔大军，经常在个人社交平台分享和儿子的照片。网友看到这温馨的一面，纷纷感叹：好幸福，花臂汉子的温柔时刻，晒娃狂魔。